我们现在后面那坡也上来了啊，前面的路就是这样的。看了吧，我们得往前走，往前走的话，这是一个小下坡，你在我前面的话应该就是爬坡了啊。爬过去以后，现在海拔4430，我们现在这儿的海拔是4430，垭口海拔也差不多了吧，应该快到了哈。这下完雪，太阳一出来，这个雪一反光，带镜子吧，记得哈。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了，没拿药，一直也没拿药。之前感冒也没拿药，就直接让身体这么扛着，反正都能扛过来哈。前面是牦牛啊，我去，刚看见，行，就这意思吧，这边这段先到这儿。